手机屏幕中间突然出现一道绿色竖线，我是怎么解决的？真实经验分享。先说结论，别着急，问题可能比你想象的简单。这个视频一定要看到最后，我会把整个过程分享出来，看似复杂的问题只需半天时间，不花一分钱就解决了。之前看到不少人问起屏幕出现竖线的问题，没想到这回我自己也碰到了。家里一台用了几年的 vivo 手机在几天之内出现了好几道竖线，粉色的、绿色的，不管屏幕是开着还是关闭，这些线都在那，真是实打实的霸屏行为。根据查到的资料和手机的情况来判断，主要考虑是排线松动或接触不良，基本可以排除因跌落或撞击造成的屏幕损坏。不管是哪种原因，我都没有直接动手去拆。我建议你也先别着急自己动手或找人动手，因为事情可能比你想象的更简单。以下是我解决这个问题的具体过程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第一步，找到你手机的购买日期、质保日期等信息，过了保质期也没关系，只是先让自己心里有数。接着第二步，找手机品牌的官方客服咨询这类故障问题的保修政策。你也许不知道，有的品牌对这类问题是有特殊保修政策的，像 vivo 官方给出的答复就是4年质保，大大超出了普通手机的质保期限。很幸运的，我的这台手机也刚好在这个期限范围内。以我的 vivo 手机为例，从官方的服务中心进去，点击我的，如果你之前注册绑定过账号，可以看到手机的基本情况，点击打开在线客服的对话窗口，要求转人工客服，然后将问题告诉对方，语言可以自己组织，要点主要有两个，一是把问题描述清楚，二是询问官方的解决方案。对方根据我的情况帮我转接了专门的客服人员，并告知相关的维修政策。根据客服的回复，我只需要和指定的官方线下维修点预约好，把手机带到现场去做检测，然后根据检测结果来决定解决方案。一般来说，没有意外的话就是直接换屏幕。所以第三步你也猜到了吧，就是带上手机去最近的维修点，记得提前预约，有的维修点人多，可能需要取号。整个过程很顺利，和维修师傅沟通好之后，从检测到维修不到2小时，不涉及到任何费用，我的手机屏幕就焕然一新了。以上就是我的真实经历，当然了，不一定适用于所有情况，因为不同手机品牌可能有不同的保修政策，不同手机损坏程度也不同，建议根据实际情况来判断。不管啥情况，千言万语汇总起来就一句话，别瞎琢磨，先去找手机品牌的客服咨询。